受了三坛大戒之后，成为真正的出家人，未来的路任重道远。三坛大戒就是受戒题，这是出家人最基本的工作。首先出家一定要受三坛大戒，因为戒法是出家人的基准，不论修哪种宗派一定要受戒。因此以出家人来讲，主要是修戒、定、慧三学，戒学为基础，然后修禅定才会有正确的智慧。一个人受戒之后才会真正入僧宝。出家人的僧宝最主要的任务是住持正法。为什么有这么多人要发心来受戒啊？不管是出家的还是在家的、为什么他们都要来受戒？第一部分是先讲出家的方面来讲，我们要当了一个真正的出家人啊。这个出家人当然是从俗家哈，离开了俗家，剃度、圆顶呐，从在家的居士成为我们出家的这个出家人的这个形象啊。那讲过来，这个我们佛教的真正很重要，成为一个出家人就是一个僧格。成为一个出家人叫僧嘛，这个佛法僧的僧啊，僧格啊，不是他剃了头啊出了家就算了，不算，一定要来经过受过三坛大戒的既然才算是真正的一个出家人。同时他受戒了以后，我们中国佛教会还发给他的一个受戒的证书，名字叫戒牒真正的有受过我们这个戒会的一切的，他们来这里受戒，从各地来的，来受过三坛大戒的，才真正成为一个出家人的这个资格啊。出家人要替诸佛菩萨弘扬正法，所以受戒入僧宝以后算是开始学习佛法、修道、住持正法、弘扬正法。受戒求戒要用虔诚的心，要恳切的求戒学习，并对三宝有信心。受戒就是要孝顺一切的众生，把坏习惯、不好的行为在持戒当中断除，行菩萨道，修一切的善法。法界新闻廖杰林、许建义，高雄采访报道。